Hello， 小伙伴们，大家好，我是戴门兔。这期视频来拆一款手办，是 Megahouse 和 Feeling 合作推出的 Lux Crying。这款产品的官方定价是消费税后30,800日元。一开始呢，其实我是不打算买这款手办的，是应了小伙伴们的强烈要求啊，才买了这款手办啊。今天也算是兑现诺言吧。因为熟悉我的朋友都知道嘛，我是一个正经人，对吧？一般性是呢是不会买这种手办的。平时买手办呢都是买 Native 啊，最次也得是个 SkyTube 对吧？啊，这种手办一般性是不会买的啊，相信我，有兔味症啊。好的，那其他废话不多说了，我们赶紧来开箱。正面是名字，然后侧面的话呢，会有一些展示的图片。细速抽出来之后呢，是分了两层，在盒底下面还会有一张组装说明书啊，这个说明书我们不需要，直接把细速打开。哇，这次是1:4的比例，本体拿在手上特别的重啊。产品拿出来之后，在头上会插着两个桩啊，这两个桩的话呢，是防止洞收缩时候所使用的一个填充的桩，要把这个拔掉，然后再换上两个兔耳朵。头发的话呢，也是一样，在后脑勺上会有一个防止孔洞收缩的一个零件，把这个零件拔掉啊，然后把后发插上去，然后最后在手上还有个 Hello， 这样的话呢，本体的组装就完成了。今天这款产品虽然说是一个1:4的大比例手办，但是因为是坐姿嘛，所以说产品呢并不是特别高，就只有28厘米左右的高度啊。那如果是正常的1:4比例手办的话呢，都要在40厘米以上了。那这款产品的话呢，是算比较小的。那如果你买了这款产品，也要同时买一个展示盒的话呢，你只要挑一个，宽是20厘米，然后深度是25厘米，高度是30厘米左右的展示盒呢，就可以把它完美的放进去了。Freeing 推出的这个兔女郎的手办其实已经是一个非常成熟的系列了，在今天这款产品之前呢，已经有推出过很多其他作品当中的一些女性角色的兔女郎装扮的手办了，那这一个系列比较大的特色呢，一个是比例很大啊，都是1:4的比例啊，另外一点呢就是在这个网袜的地方。那 Freeing 推出的这个兔女郎的产品啊，大多数在网袜的地方呢使用的都是真实的网布材料来制作的啊，那这个效果还是非常好的，因为本身手办的比例就比较大嘛啊，所以说网袜即使是用真的这种网布的材料来制作的话呢，也不会显得特别的违和啊，比例还是挺搭的。还有在包边的处理上呢，做的也是挺到位的。网袜的边缘处基本上都是压在衣服或者是压在高跟鞋下面的啊，在感官上的话呢，是挺接近于真实的啊。另外还有一点小细节的地方，就是这款手办因为是一个坐姿的手办，所以说大腿和小腿啊是贴在一块的那么产品在这个大腿和小腿中间这条缝的地方呢，是有多追加出来一条固定的。这样的话呢，就让整个网袜的纹理过渡啊，会非常的自然。比如屈膝的地方，因为受到挤压，所以说密度呢会稍微高一些。然后小腿和大腿的地方啊，这个比较平坦的地方呢，相对来说啊，这个网袜的密度呢就会疏一点。那从密到疏的过渡啊，是非常自然和真实的啊。整个纹理的走向呢，也是比较接近于真实的啊。当然还有更重要的一点啊，就是手摸上去的触感也是非常真实的。上身的服装在设计上呢，是有参考了 Lux 的演出服的，主体白色上呢是加入了一些适当的阴影表现啊，层次感呢是挺不错的。然后在表面上呢还有喷了一层光油啊，对于皮料的质感表现呢，我觉得也是挺到位的。紧身衣的设计呢，也是把 Lux 的身材啊是刻画的相当的性感迷人啊，甚至在边角处的地方还故意做了一些缝隙，哈哈，这个就非常的引人遐想了啊。当然了，千万不要想着去强拆啊，这个里面是没有任何的细节的。和胸口处这里相同的缝隙啊，我觉得应该在后背的地方呢也应该加一点进去啊。现在这个状态的话呢，感觉就有一些不够真实啊，因为紧身衣再紧身也不可能紧身到凹进去，对吧？那像这样子的话呢，就太紧身了，就有一些违和了。在衣服的边缘处呢，还会有一条金色的描边啊，这个描边涂得很漂亮啊，粗细均匀，发色鲜艳。然后在喇叭袖的地方啊，这个就是完全沿用了演出服的造型设计了啊，内外双层，里面呢是有一个荷叶边的内衬啊，这个内衬零件呢使用的是紫色的透明零件制作的啊，还会有一些渐变色的涂装啊，所以说整体对于轻薄质感的表现啊，还是做得挺不错的。但是屁股上的这个兔尾巴感觉就稍微差了那么点意思了啊，完全没有那种毛茸茸的感觉啊，反而看上去呢会更像是一个没大福。然后在肉色件的部分上呢，我感觉今天这款产品的用料也不是特别好啊，肉感和通透度的表现呢都差点意思吧。身体的部分可能还算好啊，可以通过阴影涂装的方式来蒙混过关，但是脸的部分啊就不行了。少女脸部那种吹弹可破的细腻感和通透感的话呢，靠涂装是还原不出来的啊，必须要通过材料本身的成型色才行。那这个部分啊要做好是非常难的啊，所以才说肉色件的表现是可以直接影响到一款手办好坏的关键因素。然后还有一个问题啊，就是我觉得作为 Lux 来说呢，手办是做的太大了我说的是头啊，它的头部足足是有6厘米啊，那用1:4的比例换算一下的话呢，就是24厘米啊，我刚才去实际量了一下，我的头都没有24厘米啊，所以说粗一看的话呢，给我的感觉就是这款手办的比例啊稍微有一些失调，下半身呢感觉特别的小。
捧在手上的 Halo 呢，虽然说是一个独立分件的零件啊，但是却并不能够很好的和手掌契合在一起啊，稍微需要用一点力把它往下压一下，用两个手把它夹住才行。那短时间拍照的话呢，这样做没问题；如果长时间展示的话呢，最好别这样做啊，因为时间久了之后啊，很可能会发生一个色移的情况。最后在头发的部分上呢，选择的是拉克斯指挥服的造型，包括在发带处的地方、也是和指挥服是一样的，这个发型给我的感觉可能就会更成熟一些吧，所以说选了这样的一个发型，但是这个头发在做工方面的话呢，真的是不敢恭维啊，前发的地方呢可能还算好啊，细节呢还算丰富啊，发梢呢也挺尖锐的，但是这个后发的地方啊，真的只能用偷工减料来形容了啊，整个后发就是一整块零件，没有做任何的分件，也没有做任何的细节啊，看上去的话呢就没有任何的层次感可言啊，非常的马虎。然后前面发卡处的地方呢，倒是使用了金属漆再加上光油的涂装工艺啊，涂的还是挺漂亮的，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那总的来说吧，今天这款手办如果单说做工的话呢，我觉得最多只能算到是中等啊，但是如果要考虑到人物属性加成的话呢，怎么说呢做的还算比较不错的拉克斯的手办本来数量就比较少啊，像今天这款手办这样穿着这么凉快的拉克斯的手办的话呢，就更加是少之又少了啊，所以说如果你是非常喜欢拉克斯这个角色，拉克斯是你的童年女神的话，那今天这款手办即使做工非常普通，我觉得也是挺值得入手的啊，因为毕竟物以稀为贵嘛，你也没有什么其他更好的选择了嘛，对吧？好的，那这期视频呢就到这里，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啊，不要忘了点赞投币一键三连，我是大门兔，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